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三第128首诗《过故人庄》，孟浩然。过高年庄，明后见。高年几个岁，向我几点个？玉溪川边寒，青山高月下。开向两千坡，把酒话说满。抬头两眼也，换来酒浇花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